较是在动物身上，你去它的脑袋开个洞来去侦测它神经活动。那我想这样的一个活动绝对不会被允许在人类身上做。但是我们也很想知道一些人类神经运作的一个状况啊。那尤其有些议题你不能找兔子、狗来做，例如说我想要去了解它的语言运作。那请问你要教会兔子讲话要多久啊？请问你要教会狗讲话可能吗？好，所以像这些相关的议题，我们只能在人身上做。但是你又想知道它神经运作，我们就必须用一些机器或是一些设备。例如呢，我们可以去了解今天这个大脑的一个神经运作的特性，例如说神经传递的过程会有电位的变化。所以假设我们在头皮上用一个电极去侦测头皮上的电位变化，我们可以借此去推论里面的神经活动可能的一个状况，可以吗？所以 ERP 就是这样的一个技术，它去假设今天神经活动的时候，你会有很强的一个电位变化，相对于不活动的这些神经细胞。所以假设我们今天在头皮上去有很多电极去侦测不同的一个电位变化，我们可以借此去推论哪个部分的神经细胞在活动。那我讲了这么多，如果有同学去参与过，我们系上有这样的一个设备哦，所以如果你还是觉得好抽象哦，欢迎大家去当受试者 ，ERP 的受试者。那透过这样的一个方式，你可能更能清楚了解这个我们这些认知神经心理学家在做什么东西。那在有两个应该说非常相关，但事实上它的一个特性又不太一样的一个术语，一个是 EEG， 一个是 ERP。基本上他们用的机器设备是一模一样的，都是去记录大脑的一个电位变化。但是 EEG 呢，它就是一直记录，一直记录，一直记录。去看，不管任何的一个时间，就是一直记录下去。那 EEG 呢，对于医生啊，或是一些临床上是非常非常的重要的。如果大家有印象，我们在去谈有关睡眠的时候，那个章节，普心睡眠那个章节，或是意识那里头，我们去谈睡眠的时候，不是有去谈到说，你睡眠在第一期的时候会有什么波，第二期会有什么波？你会有那些波不同的一个频率。主要就是透过 EEG 的记录得知的。那另外 EEG 我刚才说在临床上也是非常重要，最主要是如果有些癫痫病人，你想去了解他大脑是什么位置不正常的放电，你可以用 EEG 去侦测或是去监控它。当它不正常放电的时候，整个 pattern 是很不一样。那大家可以把 EEG 或是 ERP 想象成了，就像一个地球上面，我们地球会地震吧？在这边住在台湾人应该不会去质疑这个问题，对不对？你们都一定有经验过地震。好，那地震的时候 ，ERP 或是 EEG 那些电极就有点像是地震观测站，在不同的位置都设了地震观测站。好，所以如果某个位置地震的时候，最接近它的地震观测站，它收到的讯号会最强；越远离它的，它就讯号会越弱。所以透过这样子一个不同地震观测站的讯号取得，我们去做一个统整，哪边的讯号最强，哪边的讯号比较弱，来去推论我今天地震的深度多深，或是地震的来源是在哪里。所以 EEG 类似同样的概念，只是它今天是在我们的头皮上做记录，记录的是电位的变化，而不是振幅。那 ERP 又是什么呢？这个反倒是心理学家比较有兴趣的。我刚才提到 EEG 是一直记录一直记录下去，而 ERP 呢，它是我今天给这个受试者或是给这个做研究的做实验的人呢一个事情做。我今天可能给他听个声音，我还是一直记录。我之后再给类似的声音，再给他类似的声音。我每一个是在一个特定的时间点给他一个特定的事件 ，event related， 事件相关的。我之后把这个事件相关的一个电位都截取出来，做一个平均，做一个总和，我就可以去推论，当你在处理这个事件的时候，大脑的电位变化到底是如何。所以我们来看这样的一个图哦。如果像我这边一直持续记录，这样继续记录下去的话，上面这样的一个讯号，我们可以称它是 EEG。
那如果我今天在记录的过程当中，某个特定的时间点，我给你一个刺激，再给你一个刺激，再过去一点再给你一个刺激，再给刺激，所以我在整个记录当中有给你好多个刺激了。之后我在资料分析的时候，把这些刺激全部截录下来，这一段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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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下来。好，所以我把这些类似的刺激全部都截录下来，啊，去整理而成这样的一个波形加总。那如果是杂讯的话，会透过我的加总，因为杂讯的话有正有负，之后就会可能会抵消。但如果是重要的讯号的话，它可能都是来自某一个特定的一个方向，或是特定的一个讯号源。透过加总的话，就可以把你的讯号放大。所以我们就可以透过加总的过程，增强它的讯号跟杂讯的讯杂比。那这是 EEG 的方式，我们透过记录电位的变化来去了解神经活动状况。那大家可以把它想成地震的一个观测站的一个想法。那更容易了解的方式就是欢迎大家来当 ERP 的受试者。那你就会知道说，到底是怎么回事，或是当受试者的时候，你会受到哪些因素影响？那 ERP 最大的一个好处呢，就是它可以，你不要做任何反应的时候，你就坐在那边，我就可以透视，知道你现在在干什么。没有那么恐怖，只是知道你大概是什么状况。所以像有些受试者坐在那边的时候，他就开始想睡觉。那这个时候我就会叫研究生来看，看他想睡觉喽，还有这样的一个波喽。我们不能让他再继续做下去了，要把他吵起来了。好，或者是他这个时候呢，他很紧张，所以他的肌肉非常的波纹非常的大，他可能想上厕所。所以这些潜在你可能不讲出来的讯息，我们都可以透过 ERP 稍微获得一些讯息，或是透过 EEG 稍微知道一些状况。那不过更仔细的一个资料的解读，还是必须透过后来的一个分析。所以 ERP 最大的好处是，我不用等你真的有行为的一个反应出来，我就可以及时监控、及时了解。另外呢，还有一些技术呢，它可以帮助我们去了解大脑或是神经的一个运作状况。不过现在提的这两个技术呢，比较是了解大脑的结构本身。例如说 X 光，这个大家应该都知道吧 ？X 光。所以这边一个模拟的图跟你讲说，今天 X 光如果要照 X 光的时候，我从一个地方发射出 X 光，那最主要是你的头部跟你的大脑的不同的区域接受这个光的一个程度能力是不一样的。使得在这边接收的时候呢，它接收的比较强，可能之后就会比较颜色跟接收比较弱，颜色会有不同。这是 X 光的一个原理。那这样子呢，大部分我们大脑里头这些软的组织啊，它就是很容易让这个 X 光通透过去。反而是一些比较硬的组织，像骨头，它吸收这个 X 光的部分就比较强，就不容易在这边侦测到。所以，如果你要用 X 光来去了解我们的这些大脑的软的组织啊，不太容易，不是一个好的方法。不过它可以粗略的了解整个相关的一个配置有没有问题。所以像应该希望大家不要碰到这样的一个状况。如果你今天不小心头骨有撞到，头有撞到的话，你到医院，医生是不是叫你照 X 光？因为一开始他绝对不会花大钱叫你去照 fMRI 啦，他就先做便宜的再说。那他一定会跟你讲说，很抱歉这个东西大概只能去看你的骨头有没有裂掉，有没有受损，你内在的组织状况是不知道的。最主要就是我们用 X 光这样的一个原理，可以看到的大概是骨头的一个结构是不是完好而已。那我们还是可以用一个稍微技术上的改良，例如说 X 光不要只是从单一个方向，它可以从很多的方向，从很多地方接收，来去做一个好像2D 呀、3D 呀，比较应该说这个是2D， 比较全面的一个了解，之后慢慢建构出整个3D 的头或是大脑的一个结构，一样可以。但是我们刚才提到，它因为 X 光本身的一个特性，里面的一些大脑的软组织呢，并没有办法那么清楚的去区辨它的一个状况是什么。好，但是它在对我们做初期的一个判读还是重要的，是有帮助的，在结构上面。
如果你今天是真的蛮严重啊，那可能医生就会叫你去做更进一步的一个设备做一个扫描 MRI。那这个主要是透过磁场的一个变化、强度变化，去影响你内在这些神经细胞里面有一些水离子或是带水的这些离子，看它的一个受到磁场的一个影响，改变它的一个极性方向。好，讲这么复杂，我想大家不需要去死记这东西。那只是你需要知道，它是透过磁场的一个改变内在离子的一个状况。之后磁场一移开的时候，它就会把它原本接收到的能量再释放出来，那你就可以获得里面的一个相对的一个讯息。那不过 MRI 在这边呢，一样就是去探讨整个大脑的结构的部分。等一下我会提到 fMRI， 那它是比较是从功能运作的角度来去看，所以结合 MRI 和 fMRI 的一个资料，我们可以得到内在结构的一个状况，看到底有没有凹陷或是不对称。以及 fMRI 你运作的基本形态，运作的时候激发的一个形态是如何？我原理上基本上是差不多的，都是透过磁场的强度变化，造成内在的离子起性一个改变。之后磁场环境一离开的时候，你原本接收到的一个强大的外力的这样子的一个能量释放出来。那我们可以透过一个接收器去接收你释放的能量。那除了刚才提到这些都比较是看结构之外对心理学家而言，结构本身是医生的事情。或是你今天说骨头有受伤了，或是大脑的某个位置受伤了，第一个需要去征询的人绝对不是心理学家，不是神经心理学家，你要赶快去找医生，可以吗？你要赶快去找医生，看这个时候怎么去止血，怎么样让那个压力不要太大，造成其他的不平衡。所以结构的部分对心理学家而言没那么的重要，但是你可以获得这方面的讯息也很好。那对医生而言，在做诊断的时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讯息。而对心理学家而言呢，我们最想知道的是，当你这个个体在处理一些讯息的时候，例如说你现在想睡觉了，好，那到底大脑怎么运作呢？或是你现在越听越觉得很难的，好，那你大脑到底怎么样去处理这些讯息呢？所以整个运作的一个方式是我们心理学家比较有兴趣的。所以这边接下来我们提到这些设备呢，主要就是能够去了解大脑如果在运作的时候，神经细胞它活动的一个状况。那不过在这边它的原理又不太一样，所以大家可能都需要知道一下它的原理。PET， 第一个介绍 PET， 大家有印象吗？PET 呢，它的原理主要是，我们今天如果神经细胞需要活动的时候呢，它会需要代谢。那代谢不外乎你需要一些能量，比如葡萄糖，或是氧气，或是水。那 PET 它的一个原理呢，它就是说，我们今天大脑如果神经细胞在活动的时候，你需要代谢能量，葡萄糖。所以如果有在葡萄糖里面呢，标示它是放射性的葡萄糖。我对你人体不会太大的伤害。在你去做这个扫描之前，我先把这个带放射性的葡萄糖打入你的体内，之后我请你躺在这个机器里面去做一些活动，做一些作业。那我就可以看说，你在做这个作业的时候，如果 A 区域是主要负责比较多的时候，相对它就会消耗比较多葡萄糖。如果C 区域它也蛮重要的，那它也会消耗比较多的葡萄糖。所以借此我去了解说，葡萄糖在哪些位置是被消耗比较多，来去推论，在做这个作业的时候，到底是哪些区域参与比较多。那不过运用这个方式呢，第一个你要打针，会怕吧？像那个有些同学来做 ERP 的时候，看到我们用针头，就吓得要死。好，我们没有打针，我们只是把它胶打进去，后来之后注入那个电极的地方而已，根本不会穿刺到你的皮肤里面。但是像 PET 这个是侵入性的一个技术，它是需要打针，打入一些物质在你体内，
即便它的一个影响会很小，但是多多少少还是会怕吧。所以这样的一个技术呢，有被早期的心理学家使用。那再加上机器很贵，这个机器是很贵的。那目前为止呢，大家使用它的一个几率就相对慢慢的减少。不过在医学上的使用还是非常的多。所以透过这样子葡萄糖代谢，可以帮助我们去推论，在做这个作业的时候，到底神经细胞哪些位置是比较参与这个作业的活动。另外一个是这几年非常应该说很流行，或是不管各个国家，如果你先努力要发展认知神经科学的话，你好像一定要有这台机器才可以。所以像最近应该在9月底还是10月底，我们国科会也有一个计划，就是想要成立一个有关这些影像的一个中心，提供所有相关社会人文领域的人，如果你想做研究，你想要用到这个机器 fMRI。就可以去这个指定的中心去做研究。那目前有蛮多学校都想要去争取的，所以他们如果争取到可以买的这个机器的话，就好像就可以有很多的相关的研究出来。那 fMRI 为什么我们刚才说它非常的重要呢？第一个，它跟 PET 最大的不同是，它不用打入那个什么物质，它不用打葡萄糖。好，所以不用打针，基本上大家就会觉得稍微比较放心。所以它也是比较属于非侵入性的一个技术。除此之外呢，它今天呢，它的一个解析度又比 PET 来得好。它今天可以看到比较细微的一个神经细胞的一个状况。那像 PET， 如果你自己有一些不是那个在课本上有一些图的话，你可以去看说，哇，这个 PET 看起来就是一团呐，都是一团。那如果你看 fMRI 的 data， 比较磁场强度比较高的一个 fMRI 例如说 3T， 那个就是指你的磁场强，这个机器的磁场强度到底可以设得多高？磁场强度越高的呢，往往它的一个可以解析的程度会越好，往往。那同时我们刚刚有提到，你 fMRI 是可以知道这个当下你在处理这些运作的时候，你的大脑哪些地方在激发。同时，我们又可以通过这个技术知道你的结构，大脑的结构是如何。所以，透过这个机器，你可以同时获得2种讯息，一个是结构的讯息，一个是运作的讯息。所以这也是那么多很多的心理学家现在那么的风靡这个工具的一个主要原因之一。